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今天来看向你。今天开箱的是一次五分小大头彩绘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这个头没有照片里的大吗？健康就啊，先休息一会吧。 2 hours later， 然后泡一下电解脱维，补充一下体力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其实这个所谓的小大头母草买回来呢，有一点点小失望，就是觉得头没有想象中的大。除了这一点呢，其实整体来说，从龟的壳形、纹路、颜色还都是蛮不错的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来量一下这个龟的头的一个尺寸。可以看出它的头的最大宽度是 2.3 公分。那么这个龟的一个背甲是大概11公分左右吧。腹甲大概是 10.5。 我自己之前的一个苏北母草是腹甲大概10公分，但是它的头宽度只有 1.8 公分。这么看吧，新买的这只草龟，在头围上面可能还是有一点天赋的，基因方面的天赋。我起先对大头草感兴趣，是因为朋友圈的这两张照片，就是一个江西的一个商家发出来的，就感觉很萌啊。然后就从网上也了解了一些大头草的一些资料，然后发现大头草其实有两个特征，一个就是直角嘴，一个就是头部的宽度。这么看的话，我这只草龟好像也有点天赋哦，这么拍头感觉也挺大的。这个五一假期看直播间了解资料也好，其实看出来大头草的炒作的痕迹还是蛮严重的。现在好的一些大头草基本上都要达到四位数以上了，1000-2000、2000-3000的都有。那么关于大头草呢，其中一个要避坑的就是说，网上如果说有的商家说，大头草苗，那这个肯定是骗子。草龟很多在小时候都是脑袋大大的，但是不一定代表它长大以后一定是大头草。然后呢，发现大头草其实都是成年的母的草龟。那么这个现象呢，其实也印证出来，大头草它其实不是草龟的一个亚种。然后呢，我还注意到网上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争论，就是认为大头草是基因决定的，就是属于有的草龟就是属于天赋异禀型的，它的头就是比较大。然后还有一种就是说认为大头草是通过这个吃硬物，比如说硬的一些龟粮含有螺类，长时间使它的头部肌肉变大，或者很多人认为两种因素都有吧。所以我接下来就打算做一个实验咯。我的这只还算是亚成，大概11公分背甲的。那么我在接下来的饲养过程中也会刻意去喂一些硬的一些食物，比如说田螺、苹果螺之类的，看它接下来的成长过程中会不会变成真正意义上的大头草吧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大家对大头草有什么见解呢？欢迎来讨论喽。